们准备在第3届进博会期间呢，准备要召开首次就是智能供应链专委会活动，一系列活动。同时呢，我们可能要在这会上要进行一次重大的签约活动。我们想成立一个链接平台，和地方政府相关企业合作。我们有2个产品会在国内首发，是我们自主研制的。那我们说，哪怕在疫情之前，当我们可以面对面沟通交流的时候，如果我们要去规划一个空间，客户和我们服务机构之间的交流会有非常多的来来回回，对吧？我们有很多的文档需要处理，那时候当中呢会造成一些效率的低下。但现在呢，通过我们这样的一个无纸化的一个线上的无屏式沟通的一个方案我们作为客户可以有一个沉浸式的规划体验。